好，到目前为止啊，我们看到太阳花学运算都是和平落幕，但是对警方来说依旧不敢掉以轻心，尤其在青岛东路这边还是有大批的警力戒备驻守。我们立刻连线记者戴秋荣。好了，现在已经是晚间的11点多，现在可以看到我旁边这边呢是青岛东立院的侧门这边，那么呢远景啊仍然是全副武装，戴上头盔，穿上防护装，以及手持旗眉棍和盾牌哦，驻守戒备在青岛东的侧门这边。那么事实上呢，这一整排远景之外啊，那么呢在青岛东这边的各个出入口呢，远景同样是全副武装戒备待命着，以防有任何的状况。那么事实上呢，大约是在这个10点20分左右有的时候哦，那么立院青岛东这一边的人群逐渐散去，那么警方呢同时是劝离了群众往门外散去，并且呢是将哦这个青岛东旁边这个铁门24天来没有关上的门终于再度关上。我们来看一下稍早警方抬门的画面。来，一二，有吗？有没有？再来一点，再往外。OK 了 ，OK 了。没有，开一点，再来。一往外吗？往外吗？没有，先往这边开一下。您可以看到呢，是将近十几名的这个警方啊，用人力的方式将这个重重的铁门给扛回原来的位置，因为这个铁门呢之前就已经损毁了，导致说没有办法自行关上，所以警方必须是用人力的方式，徒手哦、啊、用十几个人的人力把它抬回给关起来。那么呢，这也是24天来太阳花学运呢、啊，那么持续的24天来，终于再度把门给关上。那么呢在现场哦，这个指挥的庄正一分局长方仰宁哦，被问到了说24天来终于逐渐要回到正轨了，他终于是露出了腼腆笑容。我们来看一下稍早访问。以后还有其他事，辛苦了，没有那么快结束了，辛苦了，太太也很心疼你。对，还好。您可听到呢，尽管是有点松一口气，但是仍然是不敢松懈大意，一直到哦被记者问到说，其实他身为远景的妻子很能够体谅他的辛劳哦，那么呢也表示说他辛苦了，他才露出了这个不好意思的笑容。而这也是太阳花学运以来长达24天以来的辛劳，那么方仰宁终于是露出笑容。不过呢在目前为止，在青岛东侧门这一边呢，仍然哦警方仍然是全副武装，不敢有任何的松懈，一样是驻守着，以防有任何状况再发生。以上是目前最新情形，现场交还彭丽主播。好，你所看到的目前在这个青岛东路立法院的侧门这一侧的这个铁门呢，已经在10点20分的时候被警方给归位了。